飞龙纪念币是我国近代钱币中的精品，有前世熏陶，是具有较高价值的革命文物，具有历史留念，意义深远，也是我国考古与研究前世文化的难得之物。整个金版光滑平整，闪耀着华丽的光彩，展现出样币的高质感。它的设计精美，工艺精湛，并代表了中国历史上一个特殊时期的证券体制。这枚金币的拍卖成交价也再次证明了它的吸引力和价值，让人们更加珍视中国历史和文化的遗产。据中国纪念历考记载，民国5年造币总数数，纯金9成，重阔平2钱2分，面圆是块，均符鹿顶贼尖，5分面相，面相左，背中一飞龙，象一爪持定南针，天子当阳翼，一爪持五剑，五足一统一。此枚原始海红线纪元飞龙纪念币具有极高的历史文化价值和收藏价值。可以说，此币不仅代表了中国近代货币文化，而且缅怀了中国近代史的宏大历史，具有重要的历史意义。